声音是从哪边传过来的？听见了没有？走快2步去看一看是什么大客船。确定在上面。走上来一看，有一点失望，还以为是豪华观光船，原来是运沙船。无所谓了，反正看见船。后面还有一艘货船，这里好像有卡片。哇塞，又捡到一包经典24弹，那就不看船了。这包会不会有蓝色 GP 卡？也无所谓，反正是捡的。这里又有卡片，哇塞，还是经典17的，看清楚是不是空包？里面是有卡片的，还没有拆过。那就谢谢把卡片留下来的人。回到家里，马上来拆这2包卡，经典17和经典24。就先开经典24。桑德里阿斯，哇塞，果然是蓝色 GP 卡。这一包是经典17弹，绝不绝版你们说了算，喜欢的可以点个赞。镜子骑士，赛古戈伊尔，17弹的 SSR 卡银河奥特曼斯特利姆形态。